厄尔摩沙，听这个火的名字呢，就知道他们待会带来的表演呢当中有火的特技。他们带来是火舞双人特技，掌声欢迎火尔摩沙，欢迎。Thank you.
谢谢活耳磨砂，好可爱的演出，而且还直接扛走。对啊，我觉得他们应该是我今天看到目前表演就是最有爱的表演了。真的，不只有火舞的元素，还把剧情，而且是浪漫的剧情结合在里面哦。对，没错，真的相当浪漫的一段表演。他们是活耳磨砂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准备要登场的是我们的编号。